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台遥遥领先。这台机器其实在很多地方已经看过了，对方都是百般推脱，统一回复口径就是非常难修，或者说是维修的时间需要很长。现在的维修行业都这么敷衍了吗？要是换作我，如果不行的话，那就直接跟客户说不行了，或者说是我自身的水平有限，超出了我的能力解决范围，要勇于承认自身的不足嘛。那这台机器是什么问题呢？这么难修，电脑应该还是能开机的。因为我刚拿到这台机器的时候，那天正在下雨，希望不要出什么意外。咱们来看一下，开机是没有问题的，只是提示找不到这一个硬盘，因为现在不少电脑都是默认出厂带 BitLock 加密的。为了避免不必要的麻烦，原配机器的硬盘如果没有重装过系统或者更换过原配硬盘的情况下，又或者是无法确认硬盘是否加密的情况下，都是让对方把整机寄过来的。毕竟之前经历过一些不愉快的事情，现在学精了。中文翻译就是下面这一段：软件安全芯片，硬盘加密就是由这个 TPM 负责的。咱们先把它原机硬盘取下来。这一块就是它原来机器上面自带的硬盘了，三星 PM9A1， 硬盘可以说是非常的干净整洁，甚至连这个贴纸都是没有撕过的，一眼看上去就是一修盘。估计上家也是看到三星硬盘以后就直接摇摇头了。我们先给它通电看一下，它的电流目前还是可以跑上来的，这个电流应该都能工作了，我们上机看看吧。这个盘它上机是直接出现一个一居分区的，甚至都不需要我短接。刚才我又打开 CDI 看了一眼，这个 Smart 是可以正常显示出来的，不过这一个固件它显示了一个错误的模式。这一块盘如果是正常从短接这里进到这一个路模式，它的电流应该会在 0.28 的，可是这块盘的工作电流表现的却更像是掉固件的电流，所以说这种情况下大概率还是固件问题导致的，当然也有小概率是主控或者是缓存的这一部分电路出现了问题，才导致这一个路模式被错误的触发了出来。用我们这里的话来说，就怀疑它是七轴芯。为了防止误判，我这边又把周围的供电给测量了一圈，其实供电这里也没有发现什么问题，全部都是可以正常产生的。这一块盘的供电电压输出也并没有出现偏高或者偏低，吃线这种情况之前在 9A1 上面遇到过，但是不多。看到这里我也想知难而退了，但还是礼貌性的把这个情况告知了机主。虽然表面上已经知道是大概率无解的固件问题，但心里还是过不去这一道坎嘛。在征得对方的同意以后，我决定给他赌一块料板，因为这一块盘是一修盘，所以料板的费用当然是由我自己来掏啊。虽然有失败的风险，但眼下也没有比他更好的办法了。主板换完，这个电流还是跟刚才一样啊，这个绝对是固件有问题，咱们来上机确认一下吧。我们看一下它有没有奇迹发生。硬盘重新上机，果然还是显示一个一居的未初始化分区，故障完美交换过来，而且这个固件也是提示错误的。现在在我这边是已经可以宣告翻车了，因为机主那边还打算在其他地方再尝试一下，希望我前面的视频可以给下家一点小小的参考帮助吧。